你学这玩意儿没用，确实。这没想到上早8年有什么想不开的吗？渴望有人关心我自己，幸好我能碰到你。其实我呀已经换了牙齿，再穿不下去年那条裙子。我看着镜子，我有点好奇，我和你长大以后那个样子。友情再继续亲，我相信铺满以后充满快乐的记忆。友情再继续来。你是个大学的猫猫，你天天除了吃就是睡，你成何体统啊？你课也不上。猫猫学长保佑我期末期中都不挂科。啊？我真服了。还是喜欢游戏，世界很多美妙的事。我好开心可以碰到你，烦恼已经没关系。其实我呀已经换了牙齿，再穿。这么精彩的视频想分享给朋友看，但是没有可以分享的对象。现在大家越来越没有生活中的社交了。其实，在 SOLO 上很容易遇见其他有趣的灵魂，只要打开 SOLO 奇遇铃，铃铛一响，奇遇登场，它会带你遇见懂你的有趣灵魂。只有兴趣相似、感受相通的人，才能更懂你，所以和你更聊得来，更是奇遇铃带给你的惊喜。想遇见懂你的人，就上 SOLO 吧。继续来源就是你每一块分享的巧克力。对呀，他得把这个地方用力的位置按键儿，就是本来应该是往上甩的，但是因为友情再继续亲，我相信铺满以后充满快乐的记忆。友情再继续来源就是你每一块分享的巧克力。有只小猫啊！天！学长，学长，学长，你怎么跟死了似的？学长，学长，你行不行？学长。学长，我有一题不太会，你看一眼啊。他的这个5.43这儿给我打了个错啊！看一眼。学长，我好开心可以碰到你，烦恼已经没关系。其实我呀已经换了牙齿，再穿不下去年那条裙子。我看着镜